辽宁省高级人民法院官方网站12月26日发布消息说，该院刑事审判第二庭将在大连市中级人民法院第六法庭公开审理上诉人罗伯特贩走私毒品罪上诉一案。辽宁省高级人民法院官方网站截图，据大连广播电视台旗下的大连天电网报道，辽宁省高级人民法院29日将审理的毒品走私案嫌犯罗伯特·劳埃德·谢伦伯格，英文名 Robin Artlloydschellanberg， 是加拿大人，且涉案毒品数量巨大。大连天电网报道截图，环球网在第一时间向有关部门求证罗伯特是加拿大人的真实性。记者得到的回复是肯定的。不久前，加拿大公民康明凯·迈克尔在中国境内被宣布受到依法审查，所涉罪名都是涉嫌从事危害中国国家安全的活动。据环球网报道，罗伯特是近来第一名因走私毒品而在中国受到依法审理的加拿大公民来源。环球时报环球网编辑赵晨蕊，流程编辑孤单。